後來鄉親人5日節特別教路，雲林水林鄉的灣東照顧站，老師是帶領着長輩做這個色彩豐富的甜粽。許多人跟隨老師的指導，將豐富色彩甜的餡放佇咧甜粽內底，為着讓許多人食到無同款的粽。水林鄉灣東照顧據點，即天邀請着老師帶領大家用甜的餡來包甜粽。有許多人講，過去包真濟年的鹹肉粽，頭一擺做甜粽真心惜。今仔做的是彩色的水晶凍啊，今天第一次，即互咱大家安尼，互安尼咧交換一個知識。老師講，5日節時，真濟許多人因兜攏是包鹹肉粽，漢人婦人包甜粽，透過許多人分工合作，互許多人佇咧今年的5日節食到無同口味的肉粽。一般的水晶粽它只有單顏色，那我們今天做的是3個顏色哈，因為一般都是肉粽嘛，然後多油多就是高熱量。透過灣東據點包多彩甜粽，互真濟許多人學到無同款的知識。